晚间新闻梳理今天的新闻热点，我是翔宇，下面来看详细内容。13个新冠病毒感染对症治疗药物获批上市，专家解读具体疗效。广东多措并举，全力以赴保障医疗物资供应。居家治疗要注意安全用药排第一。马上进入今天的晚间新闻。昨天，国家药监局通过快速审评通道，批准对乙酰氨基酚、维生素 C 泡腾片等13个新冠病毒感染对症治疗药物上市。那么这13种药物有何疗效？何时才能买到呢？我们一起来关注。获批品种中有9个品种为国家卫健委发布的《新冠病毒感染者居家治疗指南》中推荐的常用对症治疗药物，另外还有4个品种为医用药。这个里面呢，有几个是含有对乙酰氨基酚的包括含有这个布洛芬的，这些制剂呢都是退热作用的那么还有几个是这个含有氨溴索的还有包括这个乙酰半胱氨酸，这些呢是对于化痰的还有4种呢就是医用氧。血氧低的这些患者，包括有些重症需要吸氧，这个时候呢是供应医用氧。医生表示，虽然这些药物获批上市，但从投产到销售仍要一定时间。在这个现在的这个阶段，公众是需要大量的短期内的这样的这一类药物，所以呢就加速的、快速的审评这一批，来满足公众的这个需求，并不是说这个呢是不可替代，在这个市面上已经有很多同类的这个品种，只不过是国家想进一步的增加这个产能。过去1周，国家药监局已经快速批准26个药物上市，其中有关抗疫防感类的药物21个。这意味着至少21条相关产线将加入到抗疫防感药物的保供队伍中，将有效加快市场药物的供给，缓解民众的用药焦虑。记者今天走访广州市内各大药店，发现与13种刚刚获批上市的对症药物有类似功效的退烧药、止咳药已经陆续恢复供应。退烧药我们有的，我们的精氨酸现在也是有的，包括我们的昨天分泌的布洛芬缓释胶囊都是有的。产量慢慢的回升起来了，就是對比之前的話，現在我們每一次進貨都有。我而家都係每經過一個藥店，我都聞一聞，反正係備用啊嘛，覺得更安心、更放心。這說明政府真係有作為嘅。需要注意的是，退烧药在新冠治疗過程中實際用量並不大，持續用藥不能超過3天。也有藥店繼續推進拆零銷售和個人限購活動，宣傳普及更多的用藥常識，呼籲民眾理性購藥、科學用藥。疫情防控进入新阶段以来，各类防疫物资的需求量持续增加。广东千方百计推动医疗物资生产企业扩能扩产，统筹安排物资储备调配，切实提高医疗防控物资的供应保障能力。连日来，广东各地口罩、体温计生产企业积极克服疫情不利影响，采取有效措施，争分夺秒稳产达产，增产扩能，全力以赴满足群众防疫物资需求。在肇庆这家防疫物资生产车间里，工人们正在流水线上紧张有序地生产体温测量计。主要是供应链来自全国各地，我们厂内的生产能力非常强，每天的产量到5万到10万。广东省防控物资保障组对医疗物资生产企业实施动态监测，针对企业存在的困难，通过重点生产企业白名单制度，一企一策，为企业纾困解难，解决企业跨区域原料组织、物流调配等遇到的困难与问题，多措并举，助其稳产扩产。对有用工难的企业，及时组织人社部门对接解决企业用工问题，迅速扩大了一个工人人数。现在我们扩招到接近400号人了，分2班倒然后呢就全力以赴为我们肇庆地区乃至全省的保供。同时，广东正不断加强多渠道采购储备和保障能力。省内采购方面，向省内部分产能较大的重点生产企业紧急采购布洛芬片、对乙酰氨基酚片、抗原试剂、N95 口罩、KN95 口罩等医疗物资。省外采购方面，通过向国家物资保障组协调争取，累计从外省采购到位布洛芬300万片、对乙酰氨基酚400万片、莲花清瘟150万盒等药品。我们建立了专项的服务团队，来确保整个过程的时效，从接收到指令到送到客户手中，确保在24小时内完成。对重点机构、重点场所、重点人群
以及机关事业单位，还有中央就业单位等等这些机构，我们都可以应急的支持。累计呢，向10几个提出需求的地市实施药品的调拨，向60多个机关企事业单位调拨这个抗原试剂、退烧药等药物。经过多方努力，目前广东重点生产企业产能产量大幅提升，其中退烧药日产量已超过3000万片，抗原检测试剂日产量超过1200万人份，口罩日产量超过1.5亿只，其中 N95 口罩超235万只， KN95 口罩超330万只。广东强大的制造能力和医疗物资保供能力足够满足广大人民群众以及重点机构、重点人群的医疗救治药品需要。新冠病毒感染者在康复的过程中会出现咳嗽的症状，那有人觉得呢，扛扛就过去了。不过医生就提醒，如果咳嗽过程中有逐渐加剧，出现了气短、呼吸困难的情况，可要小心了。在广药3院 ICU 病房，6、7名不同年龄段的新冠病毒感染者正在接受治疗。由于这些患者肺部严重感染，需要呼吸机进行辅助呼吸。医生介绍，这些患者当中有个别感染新冠病毒出现咳嗽症状后，没有及时到医院就诊治疗，导致病情加重。刚开始只是有点发烧，或者只是有点咳嗽，他就不想很快的去医院，所以他进展很快。这个时候再来就诊的时候，我们拍张 CT 啊之类的，就可以看到双肺已经变成我们大家常说的白肺。这名40多岁的男患者，新冠病毒感染导致咳嗽多日，随后就出现了气短、呼吸困难、咳痰增多等症状，最后实在扛不住，才到医院就诊。经过医生诊断，被立刻送入重症监护室。这个痰液的量增多了，痰液的颜色不是白色的，已经逐渐变成浅黄色，甚至变成黄浓色的这种粘稠的痰液。这个时候就有可能是在病毒感染的基础上合并了细菌感染，有可能又合并了细菌性的肺炎。医生表示，很多患者感染新冠病毒时存在误区，以为肺炎是咳出来的，但实际上患者在咳嗽的时候就已经存在肺部感染的情况。医生还提醒，阳康后的患者要多注意休息，2周内不要剧烈运动，谨防诱发心肌炎。会有一些胃肠道本身就有胃肠道症状，恶心啊、腹泻啊，所以我们尽量的避免辛辣刺激特别影响到胃肠道功能的这些食物，可以多吃一些水果呀、橙子呀等等，补充维生素，增加营养蛋白的摄入呢，是对于病毒感染的这个恢复期呢是比较重要的。日前，据广州市卫健委的研判，广州本次新冠疫情已达峰。其中呢，新冠病毒无症状感染者和轻症病例一般采取居家隔离、居家治疗。那么在家中呢，不少患者会自行使用布洛芬、乙酰氨基酚、诺氟沙星等药物来缓解症状。但是用药安全千万别忽视，使用这些药前需要注意些什么？出现了不良症状又该怎么办？我们一起来看。大部分感染新冠病毒的人会有发热症状，退烧药成了必备品。然而，近日在医院门诊中，因服用布洛芬、乙酰氨基酚等退烧药出现过敏症状的患者明显增多。特别是那种，服用抗生素，就青霉素类啊、头孢素类过敏的这种患者，那么服用我们这种退烧药，那么他可能会更容易过敏。吃退烧药产生的过敏症状通常表现为皮肤潮红、发痒、心悸、皮疹、呼吸困难等。一旦服药期间有过敏情况，患者不需要过于惊慌。如果情况较为严重，可适当服用抗过敏药物。皮疹扩张到全身啊，或者有风团又痒的，那么我们可能会家里会有一些氯雷他定啊、西地利嗪啊，还有塞根定啊。还有扑尔米啊，还有个酮地芬啊等等，这些药物就可以按照说明书去口服。除了退烧药，使用诺氟沙星等抗生素也有禁忌。近期，在我国上海、杭州等地已检测到奥密克戎新变种 XBB 毒株，这种毒株容易引起呕吐、腹泻等胃肠道症状。于是，治疗胃肠道细菌感染的药品诺氟沙星又成为了囤药新宠，一度脱销。
诺氟沙星这一类的药物，它是属于喹诺酮类的一个抗生素，是属于细菌性感染导致的一些肠炎或者是痢疾这些下尿路的一些感染，我们才是有用的。那如果是病毒导致的一些肠炎的话，那是没有效的。此外，医生还提醒，长期使用诺氟沙星会产生耐药性，而且未满18岁的未成年人禁止服用诺氟沙星。未成年人，我们是不推荐喹诺酮这一类的药物去用的，因为喹诺酮类会影响这个软骨组织的发育，然后会导致小孩就长不高啊这种。我们是可以用那个黄连素，就叫小波碱片，那它其实也是有一个消炎的一个作用的。另外一个，它是可以服用一些益生菌。就益生菌这一个调节肠道的一个菌群的，那也是有止泻的一些功效。岁末年初，好消息接连而至。今天，2022年深圳港集装箱累计吞吐量突破3000万标箱，创历史新高，且连续10年位居全球前4。与此同时，深圳小磨港中东波斯湾汽车船半轮航线在今天上午正式开通，我们一起去现场看看。出口首航正式启动，上升中的青年新浪。今天首航采用的是国内最大汽车船玉衡先锋号滚装轮，船上共搭载了215台汽车。14天后，玉衡先锋号将到达海上丝绸之路的重要节点中东波斯湾。与以往辗转到上海港集拼相比，运输时间节省了1/4。这样呢，我们深圳市的汽车出口企业就更加便捷、更加高效，而且成本也进一步降低。未来的话，小磨港这一块汽车吞吐量有望做到年吞吐量超100万辆车，同时对深圳的出口额可以贡献3000亿元，这是其实对整个深圳港都有很大的一个贡献。去年底，小磨国际物流港口岸查验配套设施顺利通过验收，获得了国际通行证。口岸的正式开放不仅丰富了港口的业务形态，拓展了通达范围，还填补了深圳港在汽车滚装方面的空白。在加快构建深圳港整车进出口双通道，打造辐射华南通达全球的整车进出口业务方面迈出了重要一步。下一步，小磨国际物流港将结合深圳市生产特别合作区，建设世界一流汽车城，坚持高起点、高标准规划建设，高效率、高水平运营管理，打造一流汽车滚装母港。经初步统计，2022年深圳港集装箱累计吞吐量突破3000万标箱，创历史新高。这也是继上海、新加坡、宁波舟山港之后，全球第4个年吞吐量突破3000万标箱的港口。目前，深圳市交通运输局正积极拓展以深圳港为枢纽港、内河港口为卫集港的粤港澳大湾区组合港体系覆盖范围。原来我们深圳港是东西2翼，那么小磨港投入使用之后呢，深圳港变成了东中西3翼，港口的功能更加完善。港外呢，大家能看到它是靠近主的亚太的主航道。那么使深圳港的服务的腹地的范围呢更加广泛，可以延伸到泛珠江三角洲，特别是江西、湖南、广西这些多个省份。人无信不立，城无信难兴。作为全国信用建设最具影响力的年度盛会，第4届中国城市信用建设高峰论坛今天在北京和广州开幕，为城市信用建设搭建对话平台。近年来，越来越多的城市积极创建信用城市，推出信用惠民举措。活动现场发布的《中国城市信用建设年报2022》就公布了城市信用建设年度10大成就，如广州等12个城市深入开展知识产权信用监管试点工作，广州等14个城市扎实推进文旅市场信用经济发展试点工作，北京、天津等地推进信用医疗便民应用等，形成一批可复制、可推广的经验做法。为加强示范作用，截至2022年底，我国已成功开展3批社会信用体系建设示范城市区评选工作。人们越来越重视以诚信来衡量判断个人品行，城市持续完善信用信息共建共享，为实体经济健康发展增添动能，促进企业和城市共生发展。广州同样入选第3批社会信用体系建设示范区名单。
目前，广州已经实现全市常住人口和登记企业公共信用信息100%全覆盖，并对监管对象进行信用分级分类监管，细分领域达到120个，居全国前列。在活动现场，广州公共资源交易信用评价体系2.0同步发布，进一步发挥信用在创新监管机制方面的作用。评价标准更统一，数据来源更丰富，信用画像更精准，更好地服务于公共资源交易领域高质量发展，更好服务各行业监管部门标准风险靶向监管。在接下来2天，活动还将举办信用建设服务实体经济高质量发展、公共资源交易信用建设与实践等4个平行主题论坛，邀请城市区政府负责人、相关领域专家学者交流城市信用建设优秀经验，探讨有效路径。近日，人社部发布全国各地区最低工资标准情况，全国14个地区月最低工资标准达到了2000元及以上，而进入2023年，还有一些省份提高了最低工资标准。按城市排名来看，上海的月最低工资标准为2590元，全国居首，其次是深圳2360元，第3是北京2320元。从省份来看，广东、江苏、浙江等经济水平较为发达的地区排名靠前。其中，广东月最低工资标准为1620到2300元。值得注意的是，进入2023年，一些省份如河北、贵州2省进一步提高了最低工资水平。专家表示，最低工资标准高低的变化，体现着我们的社会保障体系在为生活最艰难、最困顿的低收入群体兜底。因为只有提高我们的最低工资标准，对于保障我们这些劳动者的权益，特别是我们那些低收入群体的这个权益啊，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保障。因为最低工资它其实是关系到大家的这个核心的收入问题，关系到大家能不能去养家糊口的问题。另外，随着最低工资标准的上涨，其他一些待遇也随之提高，包括失业保险金试用期的工资等。根据劳动合同法，劳动者在试用期的工资不得低于本单位相同岗位最低档工资，或者劳动合同约定工资的80%，并不得低于用人单位所在地的最低工资标准。再来看一组晚间快讯。1月3号，我国首台全国产化 F 级50兆瓦重型燃气轮机发电机组在广东华电清远燃气分布式能源站项目成功并网发电，填补了我国自主燃气轮机应用空白，标志着我国在自主重型燃气轮机领域正式步入运行阶段。项目投产后，联合循环1小时发电量超过7万千瓦时，可以满足7000个家庭1天的用电需求。今天凌晨1点，东莞环市南路上跨广深铁路项目转体梁成功实现转体。该转体桥全桥幅宽29.55米，向梁两侧悬臂板长3.5米，为目前广东梁面最宽的转体梁。转体梁上跨广深铁路线4条古道，施工风险和难度都比较大。经过1个小时左右的紧张施工，转体梁成功实现转体。国家发改委发布消息称，自2023年1月3号24时起，国内汽油价格每吨上调250元，柴油价格每吨上调240元。全国平均来看，92号汽油上调每升0.2元，95号汽油和0号柴油分别上调每升0.21元和每升0.21元。本轮成品油调价是2023年第一次成品油价格调整，同时终结了2022年末的油价3连跌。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晚间新闻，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您可以通过本台的官网荔枝台回看我们的栏目。我们在广州，祝您晚安。